小情侣第一次在夜总会厕所约会，谁知下一秒居然将墙给撞坏了，紧接着一具瘆人的白骨便映入眼帘。很快，刑警队长就闻讯赶来，结果瞬间吓得脸色煞白，因为白骨旁放着一张印有东山大学字样的残缺证件。他怀疑白骨就是16年前在夜总会神秘失踪的好友。为了寻找更多的线索，他在夜总会四处转悠，没想到手机落在了101包厢。他本想将其拿回来，谁知随着一阵电闪雷鸣，手机突然不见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老款大哥大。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谁在说话？那头说话的男孩正是16年前即1995年的菜鸟警察辛健。就在刚刚，他来夜总会扫黄，却不慎将大哥大落在101包厢里，结果二人的通讯工具就这样互换了。你那边是哪一年？95年，你不是啊？我是11年，2001年。一番交流后，他们发现彼此都是市刑警队的刑警，却都没有听说过对方的名字。二人立马反应过来，他们这是在跨时空通话。刑警队长赶忙让辛健看一看夜总会厕所墙壁里是否有一具女尸，可不等对方回应，电话便就此中断。原来跨时空通话是有条件的，只有每天0点他们才能接到彼此电话，并且每次时长不超过1分钟。为了能与辛健再次说上话，刑警队长整日握着大哥大不撒手，终于在又一个0点来临时，电话通了。你赶紧告诉我找到尸体了吗？哪有什么尸体？太好了，说明案件还没有发生。刑警队长直接让辛健去保护自己的好友，见辛健似乎不太信他干脆送了其一个2等功，称城西化肥厂后面的荒地里埋着一具机械性死亡的男尸，死亡时间3个月。挂断电话后，辛健将信将疑地挖开了荒地，谁知里面真的有一具男尸。他连忙喊来上级前来鉴定，而结果表明男尸的死因和刑警队长说的一字不差。魏队，都是真的。我可能真的遇到一个16年后的同行，这是吓懵了，这死人你见多了就行了。上级断定辛健是压力太大了，而他也没有再过多解释，赶紧按照刑警队长的嘱托去保护在东山大学当老师的好友叶苗。可叶苗坚称自己并未结识过任何仇家，辛健只好提醒他千万不要去夜总会。不料叶苗接下来的话却差点惊掉他的下巴。但是我不仅去过斯卡拉，我还去了夜巴黎、大东海，全东山的夜总会我都去了。好啊。不过叶苗可不是去消费的，而是为了找一个叫常欢的学生。刚进大学时，常欢还是班里的学霸，但寒假过后他却性情大变，甚至还有传言说他去夜总会当陪酒女。而叶苗来夜总会就是想劝常欢回头是岸。辛健听后顿时警铃大作，第六感告诉他，也许2011年被发现的白骨不是叶苗，而是常欢。他立马向叶苗要来了常欢的地址，然而双方见面后，常欢却一口咬定大家在夜总会看到的人是他的双胞胎妹妹。原来不久前妹妹高考落榜，本想着向父亲借钱复读，结果遭到对方一顿臭骂。你看人欢欢，人一考就考一个东山大学，是吧？你连技校你都没考上啊！你就一浪费钱的废物。就他有用没有行了。父亲的偏心让妹妹对常欢既嫉妒又愤恨，为了报复常欢，也为了赚快钱，他竟偷拿常欢的学生证去夜总会当陪酒女。客户还真以为她是清纯女大学生，所以给的价格很高，很快他就赚得盆满钵满。可没多久，路过夜总会的常欢就撞见了他和顾客搂搂抱抱的场景。常欢连忙追问他：笑笑，你真在这儿？你怎么能干这个？你快跟我回家。回哪个家？回那个只看成绩不看人的家吗？无论常欢怎么劝说，妹妹都不肯收手，二人就此不欢而散。听完常欢的叙述后，辛健第一时间将叶苗约出来吃饭，接着把常欢说的一切悉数转告给了他。可这时叶苗却注意到辛健在挑菜里的香菜，理由是他打小不吃这玩意儿。会不会有的人以前不爱吃香菜，后来又爱吃了？叶苗想起大一刚开学时，常欢还很厌恶吃香菜，但到了大
二，他又爱上了香菜，人不可能一下子改变自己的口味与习惯。那么常欢性情大变的原因只有一个，他其实是妹妹冒名顶替的。不对劲，我得去常家看一眼。可当新建抵达常家时，常欢早就不见了踪影，而精神失常的常母则在大喊大叫：“谁干的？新建猜测是妹妹绑架了常欢，想到白骨是在夜总会的洗手间被发现的，他连忙直奔此地，最终在常欢被妹妹憋死的前一秒成功救下了他。可事后叶苗总觉得怪怪的，因为到了大三，常欢又变回了大一的性格，也再次厌恶上了香菜。更重要的是，常欢刚进大学时手曾意外受伤，留了疤。可是我刚刚送他去医院的路上，我没有看到他手上那道疤呀。新建瞬间傻了眼，因为这就意味着被送往医院的人其实是常欢的妹妹。原来大二来临之前，妹妹为了顶替常欢的大学生身份，不惜将他杀了埋尸。常夏离家出走了！以后我就是常欢。而父母明明知晓此事，却默契地选择了帮忙隐瞒。不是他们多爱妹妹，而是因为妹妹能豁出去到夜总会工作，比常欢更能赚钱。我还能给他赚钱，钱呢吧？钱！殊不知常欢根本没死透，凭借顽强的求生欲，他挣扎着破土而出。此后他眼睁睁看着妹妹取代自己的人生，混迹在夜总会里。反观父母和没事人一样，依旧整天喜笑颜开。常欢的恨意越烧越旺，而在大三这年，他终于找到复仇的机会。妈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常欢将妹妹囚禁到衣柜，夺回了自己的身份，并重新折返大学上课。可常欢并没有就此解气，没多久又亲手杀死妹妹，埋进了夜总会的墙里。16年后，常欢摇身一变成了敬老院院长，本以为自己的秘密会永远烂在心里，直到这天，刑警队长突然找上门来。原来他刚和新建跨时空通过话，得知白骨大概率是常欢妹妹的，但常欢却矢口否认杀了妹妹。碍于没有证据，刑警队长只能暂时作罢。殊不知他刚背身离开，常欢就露出了一抹诡异的微笑。菜鸟警察竟在1995年捡到了一个来自2011年的手机，每当0点来临，他就能跨越时空与2011年的老刑警通话。接下来会发生一系列的连环杀人案。连环杀人案？原来在接下来的半年内，一家名为斯卡拉的夜总会会有近10名陪酒女遭到变态杀人魔杀害。更令人发指的是，杀人魔还会将他们的尸体摆成仪式化的忏悔姿态。由于杀人魔清理现场太过干净，再加上1995年刑侦技术有限，所以直到2011年，此案也仍是悬案。老刑警只好将全部希望寄托在菜鸟警察新建身上。第一个受害者叫陈婷婷，被人杀害在自己的家中，现在只有你才能救她。新建连忙赶到夜总会，本想要警告陈婷婷注意安全，却被新男友告知她请了病假，此刻正在家里休息。生病了，给他打电话。让我打我就打呀，给他打电话，现在！然而一连拨通了几个电话，始终无人接听。新建顿感不妙，我怀疑他现在有危险，立刻带我去找他。好，他要是没事儿，我找你算账。结果刚推门而入，新建就震惊得说不出话来，而一旁的男友更是吓得当场腿软。原来陈婷婷不仅遭到割喉，还被吊跪在了地上，死状可谓惨烈之极。没能成功救下陈婷婷，让新建懊恼不已。他立马将这个噩耗告诉了老刑警。陈婷婷死了，她死了。可老刑警却傻了眼，只因在正常时间线里，陈婷婷是20天后才死的。莫非这就是蝴蝶效应吗？但老刑警来不及多想，因为凶手很快就会犯下第2起命案。今天你已经知道了他的存在，抓住这个机会，阻止他。由于命案现场并未留下凶手的蛛丝马迹，新建只能从陈婷婷的社会关系入手。这时，她的男友突然想起，案发前生着病的陈婷婷曾频繁查看 BP 机，与机械厂杨厂长联系，对方是陈婷婷最大的金主。新建立马将这一消息告诉老刑警，又对杨厂长进行审讯，可他坚称自己没有杀人。由于没有确凿证据，再加上他刚好负责市里重要的招商项目签约，新建不得不先行放人。杨厂长得意地走出警局，丝毫没有注意到陈婷婷的男友正愤恨地看着他。这口气我咽不下，我去给嫂子报仇。我的马子
我自己来。男友当街刺死了杨厂长，而另一边的2011年，老刑警找到了已经退休的杨厂长。那天晚上陈婷婷的血就是这个颜色吧？我就服你这样的酱牛，我即便说了又能怎样？杨厂长终于承认，当年案发前，他的确与陈婷婷有过愉快的约会，谁知事后对方居然告诉他：“我怀孕了。”谁的？当然是你了。杨宝儿想讹我呀？杨厂长料定陈婷婷想以怀孕逼婚，于是愤然离开。可途中他想起劳力士金表忘了拿，只好重新折返了回去，却发现陈婷婷已经死亡。他生怕被牵连，便擦拭了现场痕迹。我不可能为了这样一个女人去杀人，我更不可能把她摆成那样的鬼姿势。不过杨厂长记得，他进出陈婷婷家时，在楼道里看到过一个身穿黑衣服、形迹可疑的男人。老刑警正追问男人具体特征，不料杨厂长却在1995年遇刺身亡。因为蝴蝶效应，2011年的他就此消失，线索就这样再次中断。老刑警只好让辛健从第2起命案入手，受害者叫玉凤，将在1周后死亡。为了防止悲剧再次发生，辛健想劝说玉凤回老家避风头。谁知对方深受男友洗脑，死活不肯答应。是阿勇带我出来的，他对我很好的。辛健只好与多名警察轮流换岗，对玉凤进行24小时暗中保护。谁知期间，辛健接到一个电话，称城西出现了陪酒女死亡事件。然而当他赶到时，却什么也没发生。而报假警的人正是玉凤的男友，为的就是调虎离山，好带玉凤出去接客。而这个顾客很有可能就是杀人魔。刘辛健意识到这一点后，紧急对玉凤展开寻找。通过目击证人提供的线索，他迅速锁定了玉凤的接客地址东山宾馆。果然，当他抵达目的地时，杀人魔正准备行凶。割开玉凤喉咙后，杀人魔便脚底抹油开溜。辛健赶忙去追，却在搏斗中不慎被刺伤，最终让杀人魔侥幸逃脱。而辛健包扎伤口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审问玉凤的男友。在他的逼问下，对方这才承认是顾客给了他一笔巨款，让他故意报的假警。我接电话的时候，你奶的口音有点怪。东山宾馆208了，南方口音。而电话挂断的时候，有个女的喊了顾客一声蒋先生。辛健突然想起杨厂长负责的招商项目对接的港商就是南方的，也是姓蒋，难道港商就是杀人魔吗？辛健立马将这一线索告知老刑警，又马不停蹄找到港商，但对方说话滴水不漏，让辛健抓不到丁点把柄。小警察，你知不知道得罪一个投机项它的后果是什么？好在2011年的老刑警有了新发现，此时港商也是商界响当当的人物。这天他要出席重要论坛，却险些被保洁刺杀。通过询问保洁得知，他曾被港商侵犯，所以一直对其怀恨在心。趁着0点跨时空通话，老刑警立马把保洁崔平的事情告诉了辛健，而辛健也再度提审港商。当对方听到崔平的名字时，神情明显有些不自然。随后又得知辛健曾被杀人魔抓伤，可以通过最先进的 DNA 检测技术比对其留下的痕迹。至此，港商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。但是我杀的。港商主动承认，他就是连环杀人魔，为的就是满足扭曲的欲望。辛健本以为案件终于告结，正沉浸在破案的激动中，但2011年的老刑警却发现，崔平遭到侵犯的日期与玉凤遇袭时间完全重合，港商不可能同时在2个地方作案，这也就意味着杀人魔另有其人。